今天呢，我们来到了一个全都是长城炮的地方，巨多。然后我们来看看各个长城炮有没有什么好玩的点啊。第一个呢，这个是一个火炮，大家能看到这是一个短轴的火炮。我们先看轮圈，轮圈呢是小圈，17英寸的，轮胎呢是百路驰的 K2 也 OK。然后火炮呢用的是 Kman 的氮气可调的避震器的套装，这个应该是它的一个精髓所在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它打开车内的状态，这个是我第一次坐在火炮里面，哎，哦，就是这个车没有液晶屏，中间呢是一个两个指针的传统的仪表，然后中间有一个特别小的一个显示屏。哇，这是我第一次看到没有中间的大液晶屏的长城炮，之前的商用炮我没有看过啊，但是乘用炮全都有大屏幕，其实那个还是挺有特点的。然后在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储物的东西，我觉得这块是 OK 的。下面这块其实大家能看到很多按键全都是空着的，说明这个车其实就是给纯玩来使用的。但是一点就是舒适的东西其实相对空了很多，但是它的前差速器锁、后差速器锁都是有的。在这块呢，它有两驱、四驱、两驱、4L、2H 和 4H 这么一个选择。所以也就是说，这台长城炮火炮实际上它真的就是给纯玩家打造的。OK， 这个就是火炮。那如果要买这车真的纯想去玩沙漠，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选择。但如果你要是想买这么一个车长途自驾旅行的话，我觉得你得把后货箱好好规制规制，至少呢你要在后面预留好很多你放东西的密闭的空间，保证里面不会进水，不会进土啊，等等等等的。 OK， 然后这边这台呢是一个越野版的长城炮，越野版长城炮和那边，哎，大家能看出了吗？那个是短小精悍的，这个呢就是五大三粗的这种了。但是越野版的炮我觉得就是空间比较大，后货箱比较大，后排座椅的空间其实也比较大。那如果两个人或者是一家三口出去玩的话是非常非常好的。这个里面大家能看到，就是前面有液晶屏，然后仪表呢也是全液晶的，包括下面很多按键也都是有实体按键，那说明这个车配置其实还是 OK 的。同时呢大家能看到依然这车也有前锁后锁，包括它的四驱啊这些。最吸引我的呢是后面这部分啊，其实它加了一个这个龙门架。像这个龙门架其实除了就是下面因为有一个推拉盖嘛，里面能保证一个密封性以外，我觉得龙门架最大的意义就在于如果这车真的发生侧翻，它是能起到一个防护的作用的，就是它能帮前面去分担一部分的这个翻滚带来的一个压力。那如果要是考虑到长途驾驶，或者说是经常会出去自驾旅行的话，那我建议不装这个推拉盖，把后面的空间都利用上，里面放一些防水的隔尘的箱子，我觉得会更好。 OK， 这个就是越野炮。然后那边，哇，在树林的那边有，那个是最好玩的一个旅装炮。我觉得这个也很有意思啊。首先其实和那个越野炮不太一样的就是它上面换装了一个行李架，而这个行李架呢实际上它是用了原车的这个行李架的安装位，然后并且换成了金属的支架。像旅装炮其实它的悬挂是原厂的悬挂，没有换成 Kman 氮气避震，这个其实我觉得倒也无所谓。 OK，然后侧面呢它有一个这个侧面遮阳帘，然后遮阳帘呢是 ARB 的，这个其实也是 OK 的。然后在这个位置啊和车展上看到的旅装炮不太一样，车展上呢其实它把这块规制的特别特别的完美，就是包括里面放杯子呀，放各种的餐具什么的都有。而这台车实际上它这块加了一个烧气儿的热水器，然后呢在户外的时候其实通过这个车里面应该是有一个水管的，然后可以直接淋浴了，我觉得这个也很爽啊。然后在上面这块它是装了一个这个厨具的这么一个套装。当然了这个这么放可能还是为了摆设，但是和车展上那种就满的特别齐的那种感觉我觉得还是不太一样的。在这个位置你看了吗？这有一个空调压缩机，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冰箱。其实我觉得这个空调压缩机这个真的很占地儿，它占了非常大的一个空间。但是呢这个作为这个金属壳子的这么一个炮来讲的话，我觉得里面应该是会夏天会非常非常凉快，冬天呢应该也会非常非常暖和。然后我们再来说它保暖啊，其实冬天大家能看到这块真的是一个类似于棉的这种棉被这种感觉啊，就它的保暖效果应该会非常非常好，并且呢底儿是可以升降的。当把底儿车顶上上扬扬上去之后呢，其实它里面的空间还是很大的啊。 OK， 哎，
这样我们能看到里面这个空间了啊。其实就是作为一个露营车来讲啊，其实大家能看到它这里面的空间我觉得很大，但是呢就是没有什么我们能放行李啊这种的空间，所以它空间利用率其实并不是特别高，应该我们把里面做成一个很多的小格子我觉得可能会更好一些。像其实像贝陀房车就是下面其实有很多储物的东西，把车顶向上扬起了之后上面是睡觉，这样的话那个车里面的利用率会更高一些。然后在后面它有一个遮阳棚，这遮阳棚打开了之后我猜啊应该是在车内的车外的一个淋浴系统或者说一个简易的厕所，然后它的备胎背在这个地方。它这个支架其实除了上面有一些锈渍以外其实看着还是很着实的。 OK， 然后呢再来说它这个侧翻的这个空间，它这边有一个玻璃，然后呢它有不错的采光，同时呢侧翻出来它能省了很多车内的这么一个空间。其实它对这样的对空间的一个效率其实还是很高的，但是如果要是能把车内更多的空间用于储物我觉得会更好一些。 OK， 下面这块呢其实是有两个小盖板的，这个盖板打开呢里面是什么东西我暂时还不太知道啊，但是我觉得应该是一个储物盒，但如果我们要想放那种行李箱啊什么的其实还是应该增加一些储物空间的，所以这个我觉得应该也是上面放这个车顶行李架的一个原因。如果有这个车顶行李架之后，那它的车顶其实能放很多的行李。那我们买那种比较大的整理箱，然后不管是军工的那种的三防的箱子啊，还是铝合金的箱子，其实固定在车顶我觉得还是很帅的，完全符合这个车的一个气势。 OK， 这个铝装炮你喜欢吗？